据 DSP Media 方面28日发表官方日常表示，过去七年间与 DSP Media 同苦同乐，一路走来的 Rainbow 与公司的合约将于2016年11月12日结束。公司与七名成员对今后的发展进行了深入的对话，但成员们最终决定各自向不同的方向发展。对于 Rainbow 解散后各自发展的成员们， DSP Media 表示将继续予以支持。希望大家可以记住，不论在何时何地都亮丽闪光的七色彩虹，我们将为他们的全新出发鼓励和应援。由衷感谢过去七年间一直喜爱 Rainbow 的粉丝们，请大家继续为成员们今后各自的发展应援。另外， Rainbow 于2009年出道，成军满七年，组合在今年2月发行了第4张迷你专辑 Prism， 这也是 Rainbow 最后一次完整体活动。